对呀，谁要跟你求婚？晚餐吃到一半，突然出现一枚戒指，粉红泡泡瞬间弥漫。哦，里面会有戒指。这是惊喜吗？原来这不是浪漫求婚场面，而是民众27号到信义区知名餐厅用餐，意外在餐点里吃到戒指，马上反应给服务生。他牙齿吓到了。好险当时店家反应及时，立刻帮忙更换放有戒指的餐点，事后更是招待整桌免费晚餐，但个人饰品滑落在吃的东西里头，难免影响食欲。会吓一跳，应该会去投诉吧？对。我会没办法接受吧？因为在吃东西啊。信义区这间餐厅在台中发迹，扩点来台北，尖峰时段少说也要等上6小时，可见深受饕客喜爱，没想到却发生这样的俗事。我们对员工都会有一直在宣导，餐饮业的话是不能够带任何饰品以及手环或者是戒指之类的东西，后续我们也会再次的监督员工这个部分。等了好久的餐点，惊喜似的出现戒指，客人没感受到浪漫，只有惊吓。好在店家事后愿意赔偿精神和牙齿损伤，没让整起事件闹成更大的消费纠纷。三讯黄彦杰来自台北采访报道。